陈坤是用上了陈卫你所说的道具的青春啊。对，拍摄过《像雾像雨又像风》啊，《金粉世家》等一系列的脍炙人口的电视剧，同时还有像《理发师》等等多部优秀的影视作品，曾经凭借《云水谣》夺得华表奖的影帝称号。在2007年度，他是获得了中国最具感染力的慈善明星的称号。嗯，好了，现在。现在的这个火炬手呢是严志图，这个杨成。